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个菜鸟的游戏，我是神驹。今天我带您狙击战场，单人4排，运气不错，落地已经双 AWM 了，还有一把手枪，刚好有人来了，你进错房间了。击倒一个，但我听到他的队友正在赶来，先补掉你再说。哇，我去，又是一个疯子，赤手空拳的想挑战我 P92，让你吃点子弹。没弹了，你别过来。哎呦，他搞得我心烦意乱，怎么打不动呢？咦，他要逃走？只看他舍命翻窗而去，看来身中数枪确实不好受。哼，知道怕了吧？在这边呢。再见。还有人，我打啊！你的队友只是个人机而已，放弃挣扎吧。之后我去了山坡上狩猎，看看防区那边有没有人。咦，发现一个！我提起 AWM 稍微计算了一下，然后一枪打出，把目标击倒。接着我再次开镜，把他补掉。全刷在岛的另一边了。我回到刚刚那个防区，却发现有敌营踪眼，但好像又是个人机。算了吧，又是人机。咦，这里也有一个，他在瞄人呢，好机会！击倒他之后，我往后撤退几步，试着寻找其他有可能的目标。果真，那边还有枪声，而且圈又刷出了，该死，刷在了那边，我只能小心潜伏进行。哎，后面还有人，这怎么回事？我8倍 AWM 一枪打中他的单拳，他痛了躲了起来，我立马进行追击，向他施加压力。他尝试着挣扎，但在8倍 AWM 面前，他只能亡命归西，我毫发无损。我丢！此时又到了1v1的时光了，而他也自动暴露了自己的位置，就在厕所那边。我进入了屋子，关上了门。不久后，决赛圈刷出，我占据了黄金位置，细细等待他的出现。我说他肯定是拉肚子了，否则怎么会那么久也不出来了？1天后，哎，我看到了，我挪动身子，然后举起 AWM 一枪打空，在装弹上膛，对准他身旁又是一枪，这样一把他给吓坏了。然后他跑了出来，我一枪打中他的右腿，这大大降低了他的移动能力，他跑不动了，我给他补上一枪，战斗结束。最终我以8杀成绩拿下最后的胜利。